大家好，我是林轩宇。今天我所要演奏的是骑马罗莎的 C 大调双簧管协奏曲。这首乐曲快板的段落需要较困难的技巧，也要练习手指平均以及快速的动作，也是我在练习的过程中我所要克服的地方。今天为我担任伴奏的是林秋玲老师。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的演出，谢谢大家。